喜欢哪一个动物？我最喜欢熊。为什么？因为熊很大只又笨又很可爱。对。它讲话一直说错的。很可爱。还有那只那个黑色的那个豹。狼吧？不是豹。豹。对，那是豹。哪豹？有，那是豹。老虎吗？是那个黑黑的那个。那是狼啊。那不是狼，狼是白色。真的。那灰色，我说那个是黑的。啊？就是那个小男孩小的时候是那个人类。哦。对啊，他是狼啊，狼养大的。然后那个就是那个黑色的那个豹找到那个小孩。他现在已经长大了。对。然后那个爸爸就忘了他留在那个洞穴里面的小孩。所以他忘了小孩，所以就是因为本来他们生活好好的。然后呢，那个爸爸就发现那个老虎要吃他们。然后那个人类就拿红花。对。红花就是一种，然后他就杀那个老虎。他用那个红花烫到了他一点点，但等那个小男孩长大，那个老虎还在。他只是被红花烫了一点点。对。然后他最后，小男孩本来没有朋友。他最后杀死了那个老虎。所以大家要成为他好朋友。对。大象帮助他用那个。大象为什么帮助他？你知道吗？知道，因为那个小男孩帮助他们的那个小象，把它用在那个。他曾经救了那只小象。就在那个泥坑那里面，它掉在里面，他要用一个绳子，然后绑在他其中一个大象，然后叫大象往后。对，他就把它捞起来了，对不对？好聪明，所以这个男主角就是很聪明又很勇敢，对不对？他受伤都没有哭。对，很勇敢。他很会爬。最后那个大熊不是很懒嘛，他不爬。他叫那个小男孩帮忙爬在后面。对。他还说那个蜜蜂不会咬他，结果咬了好多包，因为熊很笨。对。然后他说应该是黄蜂吧，还被叮了好多包，他都没哭。最后那个老虎死了，那个小男孩也生活的好好，跟动物生活的好。最后他没有去找人类。没有，对，因为他。但他本来去人类那里，那个拿红花，对不对？拿红花本来要杀死那个老虎。但他一直跑，那个火一直掉地上，所以没有人敢跟他做朋友，因为红花都在地上冒火。很危险。他以为他是人类要来了，所以所有的动物都跑去河流那里。可是为什么所有的动物红花来了，所有的动物都要跑去水那里啊？因为怕那个红花就是火，怕失火，整个森林起火啦。后来没有起火，大象帮忙用什么水，对不对？他帮忙把那个水引到那边。就是用一个那个大木头。对。把那个最底的那个，把用木头挡住。然后再用鼻子的吸水，然后再用喷到火那里。很多大象，然后小象也有帮忙。最后呢，那个男主角
就骑那个小象回去那里，他们已经工作好。对，很棒。所以以后Julie也要当这么勇敢、聪明的小孩，好不好？好吗？要勇敢一点。什么事要想办法？遇到困难要想办法。像是一定有办法解决，好不好？像是呢，你跳绳跳不好，可以叫人家教你。对。不然就是每天练习10下。